十集 ，Hello 落日，落日 ，Hello。Hello 志宏，志宏 ，Hello。Hello QK，QK Hello， 又好妹妹啊。Hello 落日，落日 ，Hello。Hello 大家晚安，你鼻子好大一个。对，我鼻子这个有点大，他好像今天感觉比较明显，对不对？好了，变成新鲜猫行动冲，谢谢落日送的带我走。Hello， 变成谢谢萌行动冲，今天看起来很精神，今天看起来比较精神嘛，是因为气色比较好吗？但是我觉得还好哎，我是这么想的。Hello， 草莓酱，草莓酱 ，Hello，Hello， 许阿北，许阿北 ，Hello，Hello， 幼稚的小人 ，Hello， 施少凯 ，Hello，TV 陈锤。大家晚安，晚安！谢谢孙少凯分享直播间。Hello， 哭泣糖，哭泣糖 ，Hello，Hello， 塔瓦哥，塔瓦哥 ，Hello， 前几天都像没睡醒样子，前几天都像没睡醒样子，好像有，可是我今天就是刚断考完。刚断考，哎呀，断考不是都可以睡很多觉吗？就是考完之后你就可以趴着睡觉了。谢谢福福猫送的一封信，但是其实我们断考完，就是作业也很多。我今天刚断考完，然后我现在就在赶一个作业，就是那个日文的自我介绍，就是我之前一直在讲日文自我介绍。然后他明天就是要自己录那个 PPT 这样子，然后我现在就要把我写的中文，就是写那个，就是把那个汉字把它写成那个什么音哦，拼音啊，拼音拼出来，然后我就要一个一个查这样子，然后我还要再去看那个片假名要怎么念。今天竟然来拼命集合，对啊，我现在就是随机播放。咦，你是这个时候开了？对啊，我是这礼拜是这个时候。我想说断考完会比较轻松，但是其实没有。我以为断考完会让我们休个一天，结果没有。我的天！Hello， 福福猫，福福猫 ，Hello， 昨天摔车的 boss， 昨天摔车了，你还好吗？为什么会摔车？是不是有受伤流血 ？Hello， 本丸，谢谢本丸送的文手礼，豆豆要圆脸，谢谢夸奖。他其实就是长那样。现在长得好奇怪啊！谢谢西哥来把七元是七元送的守护灵，谢谢送的守护灵。好看，谢谢苏少凯送的银白光芒，银白光芒。嘟嘟 ，Hello 小猫熊，小猫熊 ，Hello。Hello， 天天晚安。熊猫长青春痘，对啊，那一刻都还没有好，真是可恶啊。那你今天播了什么？今天播到八点，所以我打算要先边就是一定要先查完，然后等一下就是下播后就可以去录了。断考不是考完就开完了吗？可是断考不是大家开完，但是我没有，我们还要写作业，
他马上就给你来了一个很多的作业，所以我明天要继续考英文单词。现在全身都是纱布，真的？那你应该摔得很严重哦，要小心呢。这样洗澡的时候会不会很痛啊？因为这样子，这样感觉受伤，受伤就会很痛，受伤会很痛。Boss 要小心啊！天雨路吧，大家小心啊！哦，对，因为这几天都下蛮大的，就是大家就是骑车要慢一点，就是要慢慢骑，因为那个乌龟时速慢慢骑，就是不要骑太快，所以大家也要小心一点哟。谢谢苏少凯，什么梦幻星座 ？Hello， 安萨卡拉卡。Hello， 傅伟，傅伟你好。Hello， 坤坤，坤坤 ，Hello。Hello， 情人阿明兵团见狗，我们要来。Hello， 回放兔，怎么感觉你在嘲讽？我那有嘲讽啊，我在关心 boss 哎、欸。洗澡都要洗到想哭啊，好可怜哦 ，boss 好可怜哦。这种受伤就是。洗澡都很痛苦，而且你现在应该行动也很不便，对不对？不是，要赶快好。Hello， 什么啊？库马斯什么？又是换一阵子。Hello， 陈月笑，陈月笑 ，Hello，Hello QQ，QQ，Hello。大家 Hello， 我刚才吃了一个便当，我今天吃的那个池上便当，我今天买了直火烤肉，吃了一个池上便当，好好吃哦。我告诉你，其实考试啊都很，就是你会觉得你肚子很饿，就是你会肚子空空的。然后就会想，我觉得应该是有动脑，因为动到脑，你的脑就会烧到你的肚子，你的肚子就会很饿这样子，因为脑都烧歪了这样子。怎么想到说这周只播一天啊？对，因为就是这周比较忙碌，所以就播一天这样子，就是最近比较忙碌的。Hello， 小翔，小翔 ，Hello。时尚便当不错，对不对？时尚便当很好吃哦。哎，它今天菜色还不错，就是有空心菜，然后蚂蚁上树，然后蛋豆干这样子，我觉得还不错。我觉得今天的菜色还不错，这样子可能要用更多时间温习。对，就是现在需要更多时间。没错，像我昨天就很早睡，但是我唯一最早睡一次，因为我昨天，我告诉你，我通常越早睡，然后我隔天就会觉得很累，我就不会想爬起来。像我昨天大概12点我就睡了，12点，然后我今天就是原本设5点的闹钟，然后结果我睡到5点半，因为我通常早睡的话就很累，这样子，然后前一天断考。就前一天断考，就是做什么事？对，就前一天断考，我只睡了2个小时，我只睡了2个半小时。对，第一天断考只睡了2个半小时，直接累爆。Hello， 咪不 ，Hello， 爵士律搞定了吗？爵士律后来就是。写了就是白居易，就是看暗红的那个暗红给的东西，然后呢，我就照着上面写，就大概写一下这样子，大概写一下，然后我其实到最后都不知道我自己在写什么，我就直接给他来个结尾，就写白居易讲了什么话，讲了什么《长恨歌》的某一个诗句抄上去。然后讲说他开启了物哀时代，然后到最后都不知道我自己在写什么。Hello， 暗红 ，Hello， 辛苦准备了，谢谢大家，大家也辛苦了哟。
等你，我们等你，等你可爱呢。等你，像我今天，我今天早上就是因为断考周嘛，然后我现在就是因为，然后就是学校午餐就是要自己就是去福利社嘛，没有自己带。然后我想说，我因为断考就不想要下去福利社，然后因为每次去福利社应该就是都要等很久，然后我今天就直接早上去，就早上今天上课的时候就直接去买面，就是早上有那个有卖面的人。就是会摆那种摊，那种行动小车子，然后有卖那个就是那种肉燥面这样子，然后我就把它放到中午这样子，而且它很便宜，它只要35块，然后它就是一个，我觉得它那个其实很饱，它就是一个一般的盒子，然后满满的肉燥面，这首歌怎么念？啊。Hello RTY RTY Hello， 对岸龙来说最难部分是怎样？写到令傻熊理解，对岸龙来说最难部分，可是没有啦。其实我也就是我，其实我也就是滑了一下，那我就看一下大概写什么东西，然后再滑了一下，我就大概就写长论跟就是那个谁啊。那个人叫什么名字？反正就是那个写《长恨歌》的人，然后就看一下他写什么诗句，照抄上去这样子。那看起来这课要被挡，应该是不会啊。我前面写，我其他那个笔记抄得很认真呢。我都发现我是里面最抄最认真，我看其他同学都是抄那一点点一点点，对不对？聊天室都是你的作业小帮手。对啊，我们现在又有人需要那个。作业小帮手，看起来我还是未过班是什么意思 ？Hello， 大雨布丁零距离。Hello， 洛克 ，Hello， 滑一下，等一小时，没有就滑了一下，大概就是边滑边看，就是先看完之后。然后就取重点，然后写照抄写进去这样子。Hello Peter Hello， 我刚才在查一个很难的，味嘎是什么？味嘎农的拼音是什么？照抄。哎，我不是说我就抄《长恨歌》那个。长就是他写的诗句啊，反正继续写的诗句那两句，然后写上去这样子，就那几个字，那几两句三句吧。暗号大概说起来还好啦。这里边，我刚才有查到实感叫修感，修感。我不知道我会不会不应你，我好难过。他叫曲风，凶刚。这礼拜好像都没做什么，这礼拜都在读书。这礼拜才过到星期几而已，星期，今天星期几？今天星期四，明天星期五。最近上学都没有发生什么有趣的事情，有趣的事情。我想不到我暗红一世英名，一世英名哦，还不错啊，很棒的形容词，一世英名。什么歌？Inno， 这是什么字啊？奇塞兹，这是有合音的，好酷的歌啊！萨库玛纳纳瓦。
还不错哎。这首歌叫大家知道这首歌叫什么吗？这个字是什么啊？一个两个干，然后再一个木，这是什么字啊？干，所以它叫阴的干，阴哦干，基桑尼。好酷哦，阴哦干，干干干，可可以啊，看哦，阴看呐，阴看，应该。我看得清楚，已经连注音都看不懂。我突然不会念了，音堪堪，你又是也是碎掉。音堪呐、啊，我怎样？哦，哈那哇花，我叫萨库纳诺哈那哇。我少听过 AKB 的这种歌哎，好酷啊！这是 A 面曲。谢谢 BOSS 送的银白光芒，谢谢 BOSS。我要宅这一句。谢谢晴天分享直播间。可惜，哈喽杰克，杰克，这首歌很，我也是第一次听啊，我会觉得这个很酷，很就是没有听过 AKB 那种风格。哈喽燕。Hello， 日文是西欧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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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酷耶。西，意思是书签，书签哦。西欧尼书签，所以这首歌叫书签。这是西欧尼。都是慢歌、慢曲风、慢歌曲风。哎、欸，这首歌很好听哎、欸，这首歌我好像听过很多次。啊，叫《Kimiga》什么 ？Thank you。什么 ？Naku Nami。Kimiga。Hello， 阿米，阿米 ，Hello，Hello， 鼓掌，鼓掌，喂，鼓掌，鼓掌，喂 ，Hello，Hello， 刘建国，大家 Hello，Hello， 提起个阿翔，提起个阿翔 ，Hello， 大家晚安，晚安 ，Everybody。なくるなぬ。なくね。Hello， 提起高山，提起高山 ，Hello。恒山由于今年要毕业，十一月十七号毕业，十一月十七号，十一月十七，哎，十一月十一月十一月。
11月的日文，十一月日文叫啊，叫十一月。你可以看 AKB48 直播，你说他的直播是在那个吗？17直播吗？应该是吧，是应该会在17直播。不记得。你这很难啊！十一月，为什么觉得念这种都特别难发音？十一月。熊妹今天是没睡醒，熊妹今天是头脑已经混乱了。十一月，很难念，感觉比平常没吵出，是不是十一月？所以十一月怎么念？没有在累的好不好？十一月十一日是吗？今天播两小，今天只播一小时。十一月十一日，没有，我在念给大家听这个的自我介绍，叫皆さんこんにちは、私は郑威です。本日怎么念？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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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吧，我继续查 Google。本日的日文怎么念？今日。今日，不是啊，本日叫红，这可是郑州不是才播一次，对啊，郑州播一次，没错。Hello， 阿龟 ，Hello， 红鸡，那你叫本日，那你时速够吗？够。非常的够，大丈夫，大家大丈夫的。本日，红鸡子，大家不用回应，熊妹连时速够的，好吧，你只一天，等别，本日怎么念啊？本日，大家会念本日的日文吗？就是那个本日是就是本日，我在跳针呢。本日 ，Hello， 季风亮，本日的日文叫嘣嘣嘣叽。这是小只哎，崩家哦，崩鸡，是吗？是这样念吗？崩鸡，哇，狗哭，自己手机叫什么？如果都讲给你听，今日，可是今日是讲这吗？可是我是写红鸡，啊，对啊，对啊，就是这个怎么念？就是它本日这个怎么念？啊，为什么查 Google 本日怎么没有这个单字？就是那个没有错，这个 Google 不乖哦，它是大只哎，所以它不是小只哦，那我不就写错了，是吗？大只小只，叫红
红鸡汁，虽然它叫红鸡汁，红鸡汁哇，红鸡汁哇，音调错了，还蛮大只。红景，哎，景怎么念？红景，几个小白？什么大字小字？你讲今日不是比较顺吗？那本日是什么意思啊？本日不是今日吗？那我就是喝红啊，红米。有事要离开了，小妹拜拜，功课加油哦。拜拜，小猫熊，欢迎你下次再来找我。拜拜，小猫熊。Hello， 羞羞羞羞 ，Hello。下班还可以看到熊妹，好难得。对呀、啊，因为我看很少这个时段直播。红米，今比较是现在，本日是今天。那我要讲今天吧，因为我是要自我介绍，应该要讲今天吧。但是为什么他的 Google 的今天是这个、啊？还其实今天有很多用法。本日日文。红几字啊？红几字还是要用这个？还是要用那个网络查？不能直接用那个 Google 翻译 APP 叫红几字。谢谢肖肖上的恩恩，好久没有看到恩，红木镜，红木记记，记记哎记，红，反正红几字，红几字，耳机侧挂听 ，OK， 要小心哦。虽然现在应该是没有下雨，然后自己稍微叫什么自我介绍叫自我修改，所以我就要说本日は自己修改について邓表叫什么哈表什么包括严重症邓表日文哦哈表 Hello 鸡尾巴鸡尾巴 Hello 红鸡子哇鸡狗秀改逆子一贴红哈怎么办我突然忘记怎么念哈表哦哈表是他一阿摩伊玛斯以你要自我介绍状况用今日不是比较好吗对呀、啊、今日啊然后我就叫念红鸡子哇红鸡子哇鸡哥秀改鸡哥秀改你只一贴下标其他一阿摩伊玛斯现在我要自我介绍谢谢鸡尾包送人真情告白，谢谢鸡尾包。现在我要自我介绍，不是比较顺。现在我要自我介绍，今日我要自我介绍，还是因为今日比较那个比较怎么什么那个怎么讲，比较正式一点吗？是吧？应该通常不会说现在我要自我介绍，还是今日我要自我介绍？我也不知道哎、欸。现在我要自我介绍 ，right now，right now， 没关系，我们就念红几字，因为我现在就会念红几字，红几字。我是不是讲日文很奇怪啊？然后我现在要变单脚比哇。11月11日好难念。11月11日叫。11月11日です。然后星座叫。星座は。サソリ座です。
下周一这一点事。我觉得真的上面要那个拼音会念起来比较顺，没有那个拼音的话真的是没办法，会直接不会念。哎呦，来自高雄，高雄日文叫 Takaogara Kimashita， 这是我刚刚上 Google 查的。Takao，我等一下还要吃我的那个，就是上次去那个便利商店买的那个，那个牛奶加那个麦片，那个好好吃哦。那是我的点心，因为我很哎，对，那是我的点心，因为我想说我比较早吃饭，晚上就会饿，就要吃点点心，点心。啊，我突然想到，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就是哎，前几天星期几啊？星期一的时候，哎，没有，星期二，对，星期二的时候，就是那一天，就是有去公司嘛。然后那天我们就是爵哥呢，就是因为那天爵哥也要去公司，然后他就要跟我一起去这样子。然后那天，因为那天我已经先就是中午就是已经吃饱了这样子，然后他就还没有吃，然后他就在那边想老半天，说他要吃什么，然后他后来想不到他吃什么，然后他就说他要去逛街，然后我就问他说他逛哪里，结果他查了老半天之后呢，他没有结论，没有结论完，因为我那天就是我在一边化妆，因为化妆的话，就是我后来不想打字，我就直接打电话过去给他这样子。然后呢，打完之后，就是后来因为我就是在整理东西嘛，这样子。后来想说，就等他查完之后，我就是等他查完，然后就后来就挂电话这样子。然后之后呢，就是后来他好像就是要直接去吃饭了。直接去吃饭，然后后来我就刚好看到我家附近啊有卖吉拿棒哦，很厉害，我好像是第一次吃吉拿棒的，我觉得吉拿棒是一个很酷的东西，可是因为我那天没有当场趁热吃，因为我就把它带上去解郁，就等我到时候它就已经变得冷掉了，所以我没有吃过热热的，但是冷掉的那种吉拿棒其实还不错。然后我是吃原味砂糖，然后哦，糖超多的，原味砂糖，就那个糖都掉的都是这样子，超甜。吉拿棒是第一次吃吉拿棒，我觉得吉拿棒还蛮好吃的，哎，它长长的一条，我觉得还行。然后云爵是吃那个 Oreo 口味。Oreo 口味，然后因为我没有吃过，所以我就直接先吃一个砂糖。第一次吃吉拿棒，真的觉得很酷，是不是那个长长的一条？应该吉拿棒都是讲长长的一条吧，对不对？是不是在电影院才会有吉拿棒啊？是吗？因为我记得品牌是不是很喜欢吃吉拿棒？吉拿棒，对，我上次说我要查吉拿棒，我都没有特别去研究吉拿棒。对，吉拿棒就是这种层层一体哦，好像真的都是原味砂糖。那好像有看过这种。哼，噔噔噔，谢谢这个宝贝小直播间，还有 Kenter，Hello 回回 ，Hello，Hello 徐阿北 ，Hello，Hello 西亨，头天方法指定要换，绝不错过你。你我觉得西亨你这个头贴还不错呢。哎，我突然想了，这张哦，好像是那时候是谁的那个？哎，是后来我们就在聊天，然后突然他们就开始就是高中觉得是谁，突然这样妥帖，然后点过去的时候，我就直接跟他说，好可怕，
吓死了，就这个点久了就是会习惯，但是第一次看的话点下去就会吓死。吉拿棒不就是指的甜甜圈吗？对，就是那种很甜的甜的甜甜圈，我想吃哦。Oreo 好前冲，对，然后它就是果全部都是巧克力粉，不知道那好不好吃，我也没有问，应该可是对高觉来说应该是蛮好吃的，我是这么想的。Hello 阿华，阿华 Hello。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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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握手会前豆豆微笑吗？会吧，握手会已经是明年了嘞。前冲，前冲哦，不是年初，好前卫。对啊，他打好前卫啊，我也没有看错，他没有打好前冲嘞。真的，你要不要看他打的字？他是打好前卫，真的，我不骗你，好不好？他是打好前卫啊。我是照他上面念的，好前卫，对，许阿北是打 Oreo 好前卫，那个字是卫，他没有打好前冲。我是照念，我觉得这痘痘应该很快就会好吧？那你刚刚说冲，但你刚刚说冲，冲啊，前卫是对的，可是你刚刚是念前冲啊，是吗？前卫吧，我不记得我讲什么东西，不要再叫我去回味以前讲的东西，我不知道我讲了什么。前卫，前冲，好前卫，所以是不是？哎，这个不是重点呐。Hello Seven Hello， 这个不是我们要讨论的地方。爵哥是蚂蚁人吗？爵哥是蚂蚁人吗？因为爵哥好像很喜欢吃甜点，我觉得他应该也是蚂蚁，但是我不知道他吃多甜，就是蛋糕，他很喜欢吃蛋糕，是蛋糕吗？对，蛋糕什么的，各种甜点，什么松饼他都很爱，应该知道他超爱，把智商都睡掉，那种睡掉，我现在睡眠严重不足，小美可有压力掉，体谅一下，你体谅一下。我最近脑袋都会咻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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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我好不容易记完我所有断考的东西，真是不得了。OK 的啦，前冲很有气势，真的往前冲啊，加个往前冲就很有气势啊，真的是哦。Oreo 往前冲，直接往前冲了，我觉得是 OK fine。Finally， 最后认为什么？最后叫沙一锅，沙一锅吗？Q，不要笑哇！往前冲，冲冲冲，我们一起冲！哎、欸。怎么办？这狗今天会不会录的我？它是一定要录，看来我今天要拼命研究这个怎么念。你的 Oreo， 你的 Oreo 神班都会往前冲。Oreo 神道都会往前冲的。阿达妈巩固你，阿达妈笑到，阿达妈笑到脑筋嗡嗡脆，阿达妈笑到脑筋嗡嗡脆。我要跟大家分享这个刘海，我刚才这个刘海其实，因为我之前刘海不是已经到这里吗？眼睛这里这样子，然后呢？然后那天我就去找那个，就是一般的那种家庭式理发，比较怀旧的这样。然后他就直接帮我一刀，就咔嚓，他就剪下去了。然后他剪完就没了，他就是因为我跟他说我要剪到眉这里，然后他就这样，就这样结束了，我刘海就这样结束了，就这样，他就一刀就没了，他没有再特别凶，不过好像就是也蛮不错的，就是没有特别长或特别。条码刘海，条码刘海，他现在这个刘海其实比较不知道怎么简单利落。
对，就是比较看起来很有点，哎，因为他没有跟我多收钱这样子，因为他跟我说他是剪这个，剪这个一点点，他就没有跟我多收钱，嗯，这样子。应该是差不多，蛮 OK 的啦。No babu， 下礼拜看真人是不是 OK？ 你说真人，真人就长这样 ？It's me， it's me me me， 真的，嗯哼。祝小妹成绩往前冲，哎，谢大家，往前冲。小美的金句，欧里欧，往前冲！大家，我们冲起来，冲一波！直接打个发言，冲一波，大家冲一波吧！冲一波！我的脑筋用不上，欧里欧，往前冲！欧里欧，欧里欧。我就是撑狗的在这里，没事，这不是你的问题，我们不要讲这个，讲的都会太感伤了，不要往下说就好，往下冲啊，往前冲啊，哪里冲啊，看下周豆豆我不会笑，应该会笑吧，我不知道，然后哪里过的，不知道这个豆豆，这个豆豆就是难以拯救啊，难以拯救，对不对？当你，你这发型有点像古代日本剧。贵族，贵族女哦，贵族女啊，真的，我这么厉害，贵族女，贵族女都讲这个，都是用这个刘海吗？是吗？贵族女的刘海，看有没有消疤的保养品？有啊，就是我上次去看皮肤科的那个药啊，就是每天擦那个人他开的那个药，他就是有那个痘痘药，然后还有消疤药这样。但是我觉得他现在就是那个痘痘其实还在，他没有完全消掉，这样子。上学前抹一下，有上学前都会洗脸，就是抹，然后就是晚上洗脸抹这样子。他们其实更大个，是吧？对。上春秋冲一波，谢谢贝尔春新杰里蒙说的 Pop Guitar。哎，我怎么忘记？我都忘记11月11日怎么念嘞？怎么念 ？Donny 上？怎么念 ？Come on, baby！ 11月11日，11月11日，对，我在思考。你现在，你现在从来在记这个，就一几个字，就一几的几，跟墨守会墨守远景的宣传一下 ，OK， 大家可以来找小妹二嫂哟，耶！欢迎大家可以来找小妹二嫂，墨守好啊。指定小妹的万圣节春节尊哦，万圣节春节泼了吗？还没有泼，生鲜业配你的春节吧，对，业配春节比较重要。大家，等你来跟你们拜票，来 ，come on baby， 你要跟大家拜票，我把他不理我，大家可以指定小妹的。万圣节圣鞋哦，10月圣鞋真，照片很快就会发出去了，大家可以先期待一波。你们可以查看熊妹是穿哪一套，
穿哪一套呢？穿哪一套呢？是说你开学之后放屁就少了超多的哎、欸，对，一开学之后，你眼镜是熊妹的，熊妹没有库存，熊妹现在照片没有库存，最近没啊，默默啊，默默啊，黑的那一套，黑的其实很多啊，可我觉得其实很多黑的呢，黑的那一套。是哪一套呢？我来看一下那个选择方案，选择方案跟大家看一下，黑的那一套，生存小心，选哎十月 ，Unibelfall， 马上进入 Unibelfall。黑的那一套是哪一套呢？我看一下。啊？大家觉得是哪一套？露肚子的那一套？没有露肚子，这里有，我看一下，这有几种款式。哎 ，Mina 穿的深色这套是跟林杰一模一样的，对吧？是吗？应该是哦。一二三四五六吗？哎、欸，祖祖的那一套是跟齐慧一样的吗？反正他就是在这个某一个人的之中，在这个照片里面，大家可以猜猜看熊妹是哪一套？有点反光哎、欸，怎么办？会有那个？就在这个照片的某一个人之中有那一套衣服，大家觉得熊妹会是哪一套？熊妹拍这种的会抵触吗？不会耶，熊妹也还好耶，因为其实这种也还好，因为他会看你那个适合的衣服是什么这样子。然后那时候熊妹那个，好像我记得熊妹那时候适合的衣服好像很少，因为他都觉得我这样我不行，我没办法驾驭得了这样子。所以有一些衣服都被打枪了。你的手机，这个手机已经，这不是我主要手机，这是备用手机，这些都直播手机。以你的身材当然很少，不是我的身材，是我能驾驭的风。像马友玲姐这种这个衣服啊，对他们是一模，这种就没办法，这种就是要尬死的人，假的嘿。有假死，可以展现熊面超长腿的优势，超长腿，对，这个其实可以展现你腿腿的优势啊，腿腿的优势，腿腿的优势。我猜齐齐呢，你猜齐齐哪一套？那你觉得呢？还有谁要猜？大家可以猜一下，再给大家看一下，会是上面的哪一个人？会是谁呢？请选择。因为陈也在拍性感，在性感，啊，不是性感 lady。大家可以先猜一下，对不对？我们这样当成那个呱呱了，呱呱了，还是那个对中奖号码，然后到时候呢，我发 IG 的时候大家知道答案，大家参加一下。南瓜那套，南瓜那套是什么？你刚才的性格是被撞到？没有，南瓜，南瓜哪里有南瓜啊？南瓜。哪里有南瓜？南瓜还是南瓜是什么用的吗？
Happy 七七那套嘛，好像蛮多人猜七七，因为很多就两个人，两个人呢。这个好像怎么比较明显？耶！哈，家军哈喽，都没有人要猜，好难过。九一七零几？九一七零几？我好大声！放歌。放歌得行，我们也来点个钥匙好，等我一下哟。OK， 九妹点文，就七七那道露的腿最多吗？是吗？我看其他腿也露的蛮多的，你觉得吗？这是什么歌呢？这首歌感觉。也很适合那个什么毕业典礼唱，就是歌曲风啊，但是歌词意思我就不知道了。应该说那套还有黑丝袜就是，它对也是会比较腿长。我觉得这个风格就是都是腿长吧，就是有些就是还有其他风格的衣服就是。有露腿嘛，然后穿平时，我不是大家的那个比例就会变得很好这样子。以熊妹的优势，要露腿应该就那套。哦，我觉得 QK 很有逻辑，叫你逻辑大人，逻辑大师，不错。Hello，Hello，有歌 ，Hello。九哥线有歌分享直播间 ，Hello How you？ 可以吉哇，红包哇，我的希望正义威的是，猜博宇那一套可以吗？可以，大家可以随意猜，大家就不是，到时候大家就可以看到时候小妹发出去照片，看大家有没有猜到。没错 ，Hello， 安德鲁 ，Hello， 好久不见的是呢，就一阵大套了哦，大家有那种精神的穿，有那种感觉出来了，赶快竞标，会是哪一套呢？谢谢柴犬宝宝送的 Popcorn， 竞标等你，但你不理我啊，等你马上啊。酷酷脸，就不错过你。就 ，everybody put your hands， 我要来带个小象，哎呦，不要，我带猫比较好。日语变好了呢，真的呀！阿里嘎多，日本語は勉強します。Hello， 喜阿北，Hello， Hello， 浩毅 ，Hello。嘟。他跟我说赞一级棒，是不是可以讲
斯巴达西，斯巴达西我觉得是很棒，很棒，对不对？哈喽浩逸，浩逸哈喽，很棒很棒，优秀，帕佛啊！帕佛啊！你看好像这个笑笑的表情的，直掉飞。Hello M A S A 东方不败大陆岛来应援了 ，Hello 头目头目 ，Hello。哈流，对哈流，增添了，增添了可爱，是我一起下个的，谢谢谢谢。哈喽托摩托摩哈喽托摩哈喽托摩可能问号日语可能问号他也是日本人吗塔诺托塔诺托塔诺托哪里的哪里的阿鲁阿尼亚他们在用日文聊天呢，笑。你看他看换阵时就会笑了。真的呀，无嘎。东方不败大陆，他笑是因为有人叫杀人，杀鲁桑，杀鲁桑。那、啊、你就是要，你不，那、啊、你不是日语歌曾经练练？那是什么、啊？可诺茨摩推西。要问他来 ，Yobi Asobini Kiteruno Sa， 什么游玩啊？什么去哪里游玩 ？Kiteruno Sa， 我怎么念念、啊？他现在在讲他的熊面，熊面 Sugoi， 他说熊面 Sugoi。什么 Kono 子 Hana 托烟雾那么那么那么什么 Kono 子 Hana 托烟雾那么什么名词名词Kono 儿子的兄妹 Union 他问我的名字子妮不啦不啦这是个的小妹子怎么说 Kuma 瓦嘎拉奶哦我有瓦嘎拉奶我知道了我懂了 I see I see英明哇，英明哇叫 Mandy， 一直摸阿里嘎多，还跟你说谢谢呢，我也要参与这个聊天，好有趣啊！我叫 Mandy， 英格里斯。他们没有聊天了，英明哇，什
什么？多伊达西马西佩。他该不会说这个音是名字取英文名吧？多伊达西马西，哎。跟我和你一样吧，我现在那真的真的真的，他们现在讲什么外国语言？我们现在在看到他们聊天呢，好有趣哦，梦。兄妹是配输给我啦，我他鸡嘛死哟。他这个兄妹什么输给啊什么通啊？你通？你说兄妹念输会通一日文？库马酱 ，Are you have English name？Are you have？ Are you have English name? My English name is Mandy. No, Kuma. Kuma-san. Kuma-san. 他说可以找出兄妹这个字吧？你说的英文哦？啊，就 Bear Sister。他说可以找出兄妹这个字吧 ？Kuma， 对 ，Kuma。英文。他说可以打出兄妹这个字吧？爸爸对啊，日文可以打出兄妹这个字啊。就是打哭嘛。一七你最聪明那个又暂停。哎，什么叫最聪明的那个？我也是不差好不好？我他们在讲什么语言 ？Hello， 阿米，阿米 ，Hello， 你真是一心最聪明。他那边讲坏话，哈哈哈。超经典 IP 手游，金爪熊带过去。移动亚，移动亚，什么移动亚？我需要翻译的是呢。我还没研究完我的日文呢。移动亚亚哇哈那了解，他跟他现在直接了解嘞。了解 ，OK， 有吧不？我跟你说，我已经去适应政府升级兄妹你名字，选好布丁到米娜长大。什么是去新政府？新政府什么市政府？没有这个条令的吧？24号比赛，共勉加油！谢谢哈迪姆。谢谢 ，Hello，Hello， 是黄闪亮闪亮啊，慕名而来，慕名而来，
我不接受你们长大，不接受我们长大。我要跟他讲一讲，把休息他一阿莫伊玛斯，很久不把自己注意自己的身上一到晚上，他说你咋的事？他干嘛卡拉基玛斯达？他干嘛诺耶？卡拉，这个这个。完全，哎，我们绝歌歌也可以，绝歌也开了，绝歌也开了，什么来念吧？念吧，时间到，今天从第五名开始念，今天第五名是本文，谢本文，然后第四名是 boss， 谢谢 boss。第三名是福福妈，谢谢福福妈。然后第二名是膝盖帮企鹅，是企鹅，谢谢膝盖帮企鹅，是企鹅。第一名是羞羞，谢谢羞羞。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来看小妹直播。还有谢谢大家送的礼物，哎呦，谢谢大家！八月演出嘞，冰皮是你哦，谢谢你，谢谢阿妮，真的是一个，那个词是什么？真的是很大的荣幸，对，很大的荣幸，大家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大家可以早点休息，早点吃饭，大家拜拜 ，boss 也要好好。照顾自己哟，照顾好自己哟 ，boss， 大家辛苦了，祝 boss 早日康复，拜拜 ，hello， 拜拜，大家拜拜，大家辛苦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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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拜神，我找到你了，拜拜，啊 ，QQ。没关系 ，boss， 我相信你会很早康复。拜拜，大家拜拜，撒哟娜娜，很遗憾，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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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